你好，喂，你好。哎，有灯需要维修的吧？不是，我不是，我要安装家具。安装家具啊，行，你什么时候有时间过去给你看一下？现在我是网上买的那种桌子啊，叫什么衣柜，安装不来。行，晚一点可以吗？可以啊，你大概什么时候？大概2、3点吧。这个怎么收费的？这个我到，那好吧，是的，那我叫我同事，然后给你打个电话，让他现场去看一下，给你报一下价格，好吧？行。好。那你让他打我电话。他估计马上打你电话。好。我带一下鞋套。你手机尾号是多少8611。8611。这边扫个上门码吧。扫个上门码。3码。这是那个。登录一下。你成品图给我看一下，好吧？成品图。这个多少钱了？你成品图我看一下。这就算了。把这个底子也修起来，等下才很断仓是吧？我知道。这底子是要修起来是吧？对。这是配件的吧？这是。不是那个。带滑轨的吗？带滑轨的吗？我也不知道，这全部在这里呢，东西全部在这里，还有那个在哪里？我操！你在哪买的？是房东买的，又不是我买的，我不知道。这2个锁的都在这里面。这里还有呢。在一起你给300块钱吧。300。300块钱。你不会帮收费的啊？不是不会乱收费吗？不会。我问一下就知道了啊。我们就上，咱们哪个300块钱？咱们大概300块钱。来个3万。
都行。怎么说？好像应该没有这么多。那你他预算是多少啊？而且你这怎么收费就怎么收费嘛？没有多收你的呀，是不是？我到时候也就100多一点，134，乘4134。算随便，反正一般啊？啊。好。先拿过去一下。这个要不要撕掉？不掉。这个长只能这里摆了是吧？那你想怎么摆？这能摆齐了吗？我估计不够长。或者就这一把是。不要啊。
睡觉了，睡不醒的宝宝。
这下面做那个好的嘛，把那个做得好些，你进去都做他们很好这个。
盛哥，这里有个3点钟到3点半的单子，你要吗？什么单子？在什么地方？我在洞天湖。你写报是吗？我这是报啊。我就是那天我告诉你他别的刚刚跑他接到家里面，我去我在往里方面跑，我现在登记他怎么领导晓得的。政府好在你不用他去教育了。我可以教育教很多一点，我说一点，我讲的是
一到有些幸运，没得关系的。这个电影把它放上过去，过一下就有了。你搞得很明显的。那个现在那个做到买小肠的，还给你们三个买。我这哪个现在带个环境，那个那个罗的，我这个套头的，自己带回，自己要带回。如果是买啊，我建议再见。我这个带出去的东西，我这个是不好意思，这没给点。再搞这个长账呢？一个15分钟，加一个，老人现在做饭这呀，这个那个爷基本上你，我这个你这个洗天不会那分吃的。你那么我是传统抓紧嘛，是小学时，而且我其实有，因为我刚目前的学这个老师提前的嘛，所以学这个呢，切入这个没办法。练放眼长点，我他妈现在我们去上课上，这个我的这个面目跟上。老子买新鲜菜，或者是饭都帮我买新鲜菜，我这不吃饭子。可能这个是应该是总可都，应该是他们中介拿个中介费的是吧？要的，他拿走，要不然不可能有这么多钱是吧？他拿走将近60%，要不然我不会问你要那么多了。老总他中介的拿60%个。这老的这个交不过上个老，可能是后头别个就是在网这交公过上这好多钱，我炒饭都帮我赔钱，我去买的噻。来，这边这个例子在过上。嗯。这个房东赔钱的。这个报上边的信息，这个里面这个大把人家发的进去，发进去，这里面都是省份，他们的信息的。你就要差不多。有剩我再把那个去买噻，把送过来，我不炒肉的。妈天天你在那去经多浪费啊！我看到你好像是最多的那个必须给他放给人家的。是必须嘛？我这个煮那个东西就是必须了。这些是用来干什么的？铺这上面啊，铺这上面，铺这上面的啊。嗯。
不是在瓦那个然后他学了几多年都给他把那个人到那现在他都学了好多年了，学了几年说的，因为那个瓦那个房子我就不去了，就去大概他妈自己当时就去那情不可这样的，他是走到我走到一起的步步，他就跟我举起一起步的话，就让我的情不可治。但是我就是这个我的就是我选了他是虚过的，我见他刚虚过，但是从小到自己的。他非常不喜就挂起来，从小把这个木写起来，上面也在前面有人骑嘛。我才从钱嘛，最钱这个都是小一些，房子媳妇这个东西，和车带去，咱外头反正带去的，不可能吧？男人只是随意的在地上画，算卦先生经历把算出。其实应该不会多久了，是吧？快了。新的他是做的口子，就是跟我打电话，我新的点几个屏幕打电话一点的。那个新的点屏幕，但是我把要的我写好的我插眼睛，是吧？应该好是吧？如果他训的话，怎么有这个勇气来对你啊？恋爱中的男女就是好吗？你今天才知道吗？他的年头嘛，今年梦呢？把这要是你给他的眼泪打个电话，我跟你把坑啊！那些6起诉是涉及那个命题都在那谈恋爱，你不知道吗？我这还没6起诉是吧？提老婆啊？我有个跟我老婆。脾气好大，你看到不？
我这这个地方我给记回去，我觉得我已经按下我你了。只见一个左脚踩右脚，右脚再踩左脚，在空中足足停止了7、8秒，最后发力用双脚来了个双风挂，外加一个组织，将早已转猛逼的应天虎踢飞了出去。这一小劲的应天龙都冒了冷汗，已经口吐鲜血的应天虎不服气的拿着大刀在一只手上结果。哎，师傅您好，家庭维修中心，就是您这边有报出了一台这个窗帘浴帘安装维修，这边不是您这边在这个我看一下是在万金府这里，璀璨万金府，您这边和客户联系上了吗？没有，他说不确定时间，那有空就还是不确比较赶。定时间吗？兄弟他的洗澡跟他那个话，你想办法求个回去一趟。要不这样吧，像现在老李他应该就这个，好，然后这个就干脆就把他的那个当天干脆就要不你做好先给你来呀，那个挂起吧，你挂起等他信息明嘛，好吧？好，行，谢谢您，注意拿好，拿那拿，哎，跟我直接这边，410.2。要是你不发信息，你这个你给发信息呀，你发信在那个这没得关系。这你也不发信息，现在发信息我那个给我吵了，我是常瞧你妈的呢，两个鞋子别跟我聊起对的，那个鸡巴干脆一口回老片找你狗狗子，要不然我就别说他去了。啊！我不去吃了，我必须먹고 살아，그거还写的。这个床多少钱买的？这是老房子买的50了。床垫再放上就行了。这是。哎，慢点。好。行。这就行了是吧？拿好了。好嘞。好的，很做菜。不是，你扫我？我是从这里面付。这些钱都是要交给他，然后他们给我们分，我们没有话语权的。你稍等一下。
给你扶一下。